今年这个洪水相对来说也不算特别大啊，洪峰的话，这一次洪峰到5万3，在历史上也不算是最大的啊。整个的这个时间的话，也是7月上旬啊，7月初，也是跟以往的话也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偏早啊这种情况，基本上应该属于正常的一个来水情况，哎，也没有异常的一个特点。